工业研究中心上有一个先生，他今天来、哦、他希望下一次也在我们山哎来啊、哦、来跟我们认识一下。我们在八月底哦，八九月也要办一个体验活动，他今天先来看场地啊、哦，他以后就我们这个政府的好的资源我们要利用了哈，好、哦、我们要利用好好的搭配，就可以把我们的山水推出去了。好，来，好，谢谢，很客气。啊，接着啊，我想我们做设计啊，首先讲我们的行哈，啊，第二是请那些三五下我的同学啊，好同学，好榜样，来给我们讲这个分享几句。好，来，好，我们请谢村长，大家都很熟。恭喜啊，这边天时人和哈，买过三间也要过户了哈，这边丰泰田，这边火太田哈，非常感动哈，而且各位乡亲好朋友哈。按几十安年啊，按几十安年的历史状哈，其实三千三期的十年以来哈，经过个变化，最近的几年的呢，从我本来都从我唐都三角水，三角水美丽山下水哈，如果按好个两头，按好个观念，哦，按好个想法，还有大家干部共同的合作呢，我相信三角水未来呢，喺台湾最出名、最有价值的一只蔬菜哈，诶，它来强化的达标。外头水头，外头水门啊，吼，水头水门留一条心嘛，吼，我相信呢，某个事情呢，奶土会变黄金嘛。客家作曲家吼，陈松雄吼，陈双雄老师吼，佮送过你三甲水一条歌，这条歌佮无来未发表，但是佮前人照听嘞，来了客家腔块唱那条歌，很多火把，哦，来表示佮你的亲切发通那种欢喜，那种怀旧，就来到故乡的西河边。中国相遇当久以前，沙漠农田日前莫变，只有流水穷走童年。作妖妹正沙沟，蝙蝠就会欠下嘛。为本家拉抢亲家，用奶沙打糍粑，每条河巴都系你好乡亲给填下。来用唱啦吼，放恰恰来到故乡的西河边，总会想起当久以前，沙漠农田日前莫变，只如流水穷走童年。作用美正沙锅蝙蝠就会金阿妈分家啦抢亲家用奶沙打七八鬼条河巴就是你三岁沙起好朋友改天下感谢我们，祝福你作为里长，我感谢，祝福我们山水村、山水里、山水社区，在李理事长跟林村长、林里长的领导之下，大家合作，两岸三个水哦，带到全国的知名哦，专业演，恭喜大家，谢谢。好，谢谢，好，是摩安内里长哈，我们就是这样在地化啊，就是真正生根，真正成功，我们设计要生根的哈，农村也要再生，所以真的像里长把国所有的庄都是真的生根，好，接着，好。